阳明交通大学机械工程学系作为全台数一数二的机械相关学系，除了教授4大领域，包含设计制造、控制、热流与能源、固态力学等基础课程之外，更以各式各样的学生团队闻名中外。今天我们有幸邀请到竹湖车队的总负责人林培玲学姐和车架组的组长王浩全学长来介绍车队，顺便分享他们的大学生活。我们团队是在做方程式赛车，而过程中的设计、制造到测试，皆是由学生自主性完成。而我们的最终目标是到国外参加 FSAE 竞赛。制作一台车子是一个相当大的工程，因此分工合作以及监督是很重要的议题。我们团队主要分成3个组：技术组、行政组跟专案管理团队。技术组的又分成8组，而8组各司其职，做好自己的职位，合力把车子做好。行政组负责经费以及与厂商联络，一切有关车队运作皆由行政组负责，而专案管理团队则把关车子的制作时程。平常上课看到一些课本上的理论，若是真的能够将这些理论实践，我相信对我的学习是有很大的帮助。那车队刚好提供了这样的一个环境，我可以真的实物看到工程问题，并且我们自主思考如何解决这些工程问题，精进我们的工程能力。这是为什么我加入车队的原因。刚刚有提到车队里面总共分8个组，那可以帮我稍微介绍一下车队8个组在做什么吗？好，车队主要分成车架、悬吊、空力、传动、电系、软体、车控和无人车。其中前面的5个组别是和机械系比较相关。车架主要是负责车体结构，悬吊就是车和地面之间的桥梁，空力要运用流体力学，增加车子下压力，然后同时也要兼具美观，做出漂亮的空力套件。传动组是负责马达和车轮之间的动力输出，电系组是负责全车的电路设计。好，那接下来是我们的快问快答环节，你准备好了吗？好，那我们开始。第一题，你加入车队多久1年半。系上修过最难的一门课？公数。高中时的第一志愿？台大机械。机械系有符合你的期望吗？有。你觉得新竹怎么样？新竹，麦当劳很好吃。对想进来机械系就读的学弟妹，你有什么建议？机械系的面向很广，希望大家可以多修各个面向的课，然后决定自己未来的路径。交大和清大中间那条叫啥？交清小径。What did he say?